每个人从小都曾经拥有许多梦想，希望自己就是天空中最闪亮的那颗星。10年过去了，从一个个年轻的生命，我们看见教育真真切切地影响着一代代的孩子们。多元入学广开了升学大门，让更多的孩子们不必再挤过去的窄门。10年来，每年大学毕业生人数以及全国研究所的数量都成长了3倍。然而，升学压力却不减反增，补习班在10年内增加了5倍，达到15000多家。国小及国中就占补习学生的80%之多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10年来100年的教育大计，却是在新手部长的摸索下摇摆前行。教育影响一代又一代的一生，教改是一条永无止境的路。重要的是，从国小到大学，要培养什么样的能力与实力，才能让台湾500万的下一代找到海阔天空的未来？先修的时候就只选择巨灯。我是蔡文玉，我是杨秀文，我是简瑞凡，我是陈文华。我们都念北一女，我们从先修就只选巨灯。耶！大家好，我叫谢大为，我现在就读建国中学。我从先修班就开始选巨灯，巨灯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学弟妹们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陈天义。我从先修就在巨灯，巨灯也有最专业的导师群，还有最专业的各科解题老师。想要当我学弟的，就加入巨灯吧。我叫张艺如，在巨灯我考上北一女，现在我念台大职能治疗系。巨灯所教的学习方式让我受用终身。学弟妹们，在巨灯3年能让你的实力不断累积，只要你不断的努力，也许你也能跟我一样考上建中。还有，记得要听老师的话哦。巨灯让我爱上学习，巨灯让我不再畏惧考试。在巨灯每一科都有专业老师为我解答。巨灯让我在段考前更有自信。好。大为，你觉得考上建中难吗？一点都不难，因为老师都帮我规划好了。哪里的老师啊，这么厉害？当然是巨灯咯。在巨灯3年，让我们不一样，学弟学妹们赶快加入吧。
现阶段至少小一他现在在小学阶段，那可能我会针对他们在小学当中比较会常发生的3个问题，去帮家长做个探讨这样子。那常常我不晓得家长有没有一个想法，就是他们常常大考试考吧，然后你问说，你这次考得怎样啊？那往往他会跟你讲，这一次呢，其实我都会啊，我觉得蛮简单的，但是我都粗心。为什么粗心？我这个题目看错，或者说我这边计算错误，我都会。那家长去思考一点，如果说你一张考卷里面，你如果只有1、2题错误，我觉得好是粗心，对不对？还情有可原。但你一张考卷上面，4、5题都说我粗心，那代表是不是真的孩子有存在一个蛮大的一个问题？那可能这些东西我们会在后面会帮家长做个解说，这样子。痘痘是什么？34岁以前真的没有指甲油所以女孩子会买就是那种鸡冠花的丝叶，把它挤完之后涂在指甲上。所以那个痘后期就指甲意思13、14岁的女生就要开始打扮之后准备嫁出去。季老师说以前的女生13、14岁就嫁，为什么那么早嫁？因为以前的人生70古来稀，他们大概活到几岁，你知道吗？40岁，对，差不多30到40岁左右所以13、14岁就大概活一半要一定要出去，不然就变欧巴桑了所以都说你刚刚。我们现在用点液做检测，那同学用点液，请问你来，点液本身什么颜色？咖啡，黄褐色。本身是黄褐色。如果碰到淀粉，马上会变成什么颜色？蓝黑色。好，那同学你看好，我这样画虚线。
这一块是我刚刚用黑色的色纸贴起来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好，看好。如果呢点液滴到这边，请问你有没有照光？有。有照光表示有没有光合作用？有。有没有淀粉产生？有。有嘛？因为葡萄糖会转成水晶淀粉，所以这里会变成什么颜色？蓝。黑色。好，我发现这两个数，它通通用标准分解式来表示。你看，它不是都是写成相异质因数的乘积，有没有？所以如果这两个数都用标准分解式来做表示的话，直接用看的，我们就可以把答案看出来，都不用算了。那怎么找？怎么求最大的公因数？我刚才讲公因数，什么叫公因数？公因数就是既是你的因数，也是我的什么因数，大家都有。所以你先看那个质因数，大家都有的有谁？235，所以大家都有什么？235 ，OK， 所以大家都有哈，所以取相同质因数，相同者要取最什么？最少，为什么？你有3个2，我有4个2，我们2个人最多只能拿出几个？3个，懂不懂？所以你要取注意听好，取相同质因数的最小乘法，因为你有3个，他有4个嘛，所以每个人只能拿几个？3个。那3有4个，它有4个哦，这里有3个，每个人只拿几个？3个。那5呢？2个，大家可以拿出几个？2个，这就答案，不用乘开，直接用标准类式表示就好，这样可以吗？Hungry？ 没有啊，我超饿的。你不饿？没有啊，我超饿。Yes or no？ Yes。请你不要忘记，看到那个假装没看到就盖住，它跟肯定问句的回答方式是一模一样，就是你饿吗？是的，我饿。不，我不饿。就算老师出发音回答什么没有啊？请问没有啊？要回答 yes or no？ Yes。